欢迎收看6小时的财经快讯。首先是二季度华尔街复苏提振大型银行，但主接消费者业务面临挑战。投资银行费用有所增长，但利息成本上升侵蚀了传统消费银行利润率，贷款收益下降，导致净息收入下降。尽管如此，华尔街业务的改善带来了利好。下面这条，债券交易员加大了对美联储在9月份加息半个百分点的压注，而不是标准的加息1/4。让我们关注，特朗普提议废除所得税，用提高关税弥补收入损失。经济专家质疑此计划，白宫分析报告认为该计划无法奏效。报告显示，以2023年进口额计算，取代所得税至少需要70%的全面关税，这将导致美国消费者一系列商品价格上涨。由于报复性关税和其他因素，更高的关税会产生低于预期的收入，全面关税很可能需要大幅高于70%。接下来这条，花旗银行驳回种族歧视诉讼，称不会根据用户种族收取 ATM 手续费。该诉讼认为，花旗银行向少数族裔银行客户免除 ATM 手续费，违反了联邦民权法。让我们关注，诺和诺德的 Ozempic 糖尿病药物因牛津大学一项研究显示其与痴呆症发病率较低有关，而导致其美国存托凭证 ADR 上涨。该药物还与一系列心理问题的改善相关。下面这条，美国消费者信心指数7月初意外跌至8个月来的最低点，因高通胀持续影响民众对财务和经济的看法。让我们关注，美股周五反弹，摆脱了周四由科技股引发的抛售，因投资者评估华尔街大型银行的财报并寄望于降息。接下来这条，日本央行疑似干预汇市，日元对美元大幅上涨，日本政府可能花费3.5万亿日元支撑日元，为今年第3次干预。虽然干预带来一定效果，但效果有限，日元仍面临下行压力。投资者关注7月31日日本央行和美联储的货币政策决定，这些决定可能影响日元的长期走势。接下来这条，特斯拉 TSLA 股价周五上涨，尽管知名分析师将其评级下调为抛售，主要原因是估值过高。下一条， SpaceX 火箭首次在近10年内发射失败，20颗卫星被困低轨道，注定坠入大气层烧毁，氧气泄漏导致故障，低轨道高度使卫星无法抬升。该公司表示，卫星将重新进入大气层并烧毁。此次事故是否会影响 SpaceX 的载人飞行尚不清楚。接下来这条，美国股市反弹，道指连续2次收于4万点以上，但距离历史高点仅差2点。标普500指数上涨 0.5%， 纳斯达克综合指数上涨 0.6%， 道琼斯工业平均指数上涨 0.6%， 本周均上涨。下面这条，美国邮票价格上调，一类邮票涨至73美分，为应对亏损采取的一系列涨价措施之一。邮政局计划10年内消除1600亿美元亏损。自2019年以来，邮票价格已上涨至当时的 46%。 接下来，拜登自6月27日灾难性的辩论表现以来，面临越来越多的呼吁退出2024年总统竞选，其中包括大科技前高管、民主党议员以及此前支持并资助拜登竞选连任的好莱坞名人。接下来这条，美国法院驳回前第一共和国银行员工对联邦存款保险公司的诉讼，认为该机构有权阻止他们获得 1.5 亿美元的退休金，因为 FDIC 拥有处理破产银行的广泛权利。最后为您播报的是， Meta 减少对特朗普 Facebook 和 Instagram 账号的限制，认为美国人应该公平地听取总统候选人的意见。以上是过去6小时的财经快讯，我们6小时后见。